各位好，我们继续前列腺癌的话题。前几期节目呢，跟大家介绍了前列腺癌非常重要的治疗方式之一，前列腺癌的内分泌治疗，并且呢，介绍了几大类前列腺癌内分泌治疗的药物。那今天呢，继续和大家聊前列腺癌的内分泌治疗啊，但是呢，今天啊，不和大家介绍药物啊，和大家介绍一下几乎每一个前列腺癌内分泌治疗的患者都有可能面临的问题，就是啊，前列腺癌内分泌治疗的失效。我们都知道啊，前列腺癌内分泌治疗呢，对于前列腺癌患者来说呢是比较好的，就是说效果还是不错的啊。但是呢啊，基本上所有的患者啊，所有的前列腺癌内分泌治疗的患者都会面临这样的一个问题，也就是说在内分泌治疗之后的18个月到24个月，也就是说1年半到2年的时间呢，基本上都会出现内分泌治疗失效，也就是说他对这种去除男性啊，雄激素的治疗呢已经不好用了。那即便呢体内的雄激素水平已经很低了，是吧，啊，这个肿瘤呢它依然会发生这个增长。那这种情况呢我们就称之为去势抵抗性前列腺癌。那有关去势抵抗性前列腺癌呢，它也有它自己的这个标准啊，就要满足一定的条件。那第一个条件呢就是患者体内的睾酮的水平，也就是说雄激素的水平一定要非常低啊，一定要达到去势水平，这是第一个啊。那第二个呢，就是在第一个的条件的前提下，也就是说体内的雄激素水平非常低的前提下，患者的肿瘤呢出现了进展。那关于这个进展呢，我们也有两个标准啊。第一个就是 PSI， 那如果说这个患者的 PSI 呢连续3次发生了增长啊，并且呢基线呢都大于2，我们可以认为它有进展。比如说啊，1周测一次，那么这3周呢 PSI 都在往上涨，是吧，连续的3次往上涨，而且呢基线都大于啊，那么我们可以认为这个患者他的肿瘤出现了进展啊。第二个就是肉眼可见的影像学的进展啊，就比如说给这个患者拍一个核磁啊，给他做一个骨扫描，就发现呢骨头上啊有新发的转移灶啊，或者呢这个之前的这个肿瘤它的体积呢明显增大啊，那么这种情况我们也认为它有进展。只要满足这两个条件啊，就是说一定是这个体内的雄激素水平非常低啊，第二个在非常低雄激素的水平情况下肿瘤出现了进展，那这个呢我们又称之为去势抵抗性前列腺癌啊，去势抵抗性前列腺癌。那有关这个去势抵抗性前列腺癌，其实很多朋友啊，很多前列腺癌患者呢他比较困惑啊，就说哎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其实这个问题呢是很复杂的啊，就目前这个医学界呢也没有一个研究就表明它一定它的最准确的原因是没有的啊。我们呢也有很多研究，只是说啊最有可能的或者大家比较相信的啊，比较相信的，所以在这里呢给大家介绍几种比较主流一点的说法啊，但是不代表全部啊，不代表全部。首先呢如果说你要想大致的了解这个发生去势抵抗的原因呢，哎，我们还得从上一期节目说起啊。上一期我们说了那个关于雄激素受体的一些作用，是吧，那这个雄激素受体呢它是这样啊，比如说这个呢是一个前列腺癌细胞，是吧，那这个 T 呢就是一个睾酮，它是一个雄激素。那么体内的这个血液当中的睾酮呢，它进入这个细胞之后呢，它会在5α还原酶的作用下呢变成双氢睾酮。那这个双氢睾酮它的这个就是活性啊要比这种睾酮呢要强很多倍。那这个双氢睾酮结合到雄激素受体上面之后呢，这个雄激素受体呢哎它就可以脱离这种热休克蛋白呢，就是说它会有活性啊，有活性之后呢它就可以进入这个细胞核发挥作用。那进入细胞核以后呢，它可以促进这个细胞核里面很多基因的表达，那这些基因表达之后呢就表达出 mRNA， 然后呢再转录成蛋白质啊，那这个蛋白质呢就为这个细胞的生命活动呢提供最基本的一些物质啊。所以说呢这个雄激素受体呢对于前列腺癌细胞来说呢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们的治疗手段呢，比如说这个药物去势或者手术去势，就把这个睾丸给切掉之后呢，哎，切掉之后这个雄激素水平是不是非常低了啊，非常低的话呢，那这个雄激素受体它进入细胞核发挥作用的这种概率是不是也降低了，那从而就可以治疗这个前列腺癌，是吧。但是呢经过18个月到24个月之后呢，这个肿瘤啊它往往呢它会进化啊，就是活下来的肿瘤会进化，那死的肿瘤就不算了，对不对，那活下来的肿瘤会怎么进化呢，
比如说这个雄激素受体它发生了扩增啊，发生了扩增，就是雄激素受体呢，它比之前要多很多倍。那多很多倍之后呢，你即便体内啊，有少量的雄激素，就是达到叙事水平啊，在叙事水平下的这个雄激素依然可以激活这个很多的雄激素受体啊，让它发挥作用，那这个维持这个细胞的生命啊。所以说第一个啊，就是说雄激素受体的扩增啊，这是一个啊。那第二个呢，就是这个雄激素受体呢，它发生了突变啊，发生了突变。那发生突变之后呢，哎，它的一些行为学呢，就发生了改变。发生改变呢，它有可能就不依赖于这个雄激素，它也能发挥作用啊。所以说第二个就是这个 L 的突变啊 ，mutation 啊，突变。那第三个呢，哎，第三个就是其实跟突变差不多啊，但是它不属于突变，它属于什么呢？它就属于这个 L 的这个可剪切异变体。啊，可剪切异变体的增多啊，可剪切异变体大概是什么意思呢？啊，可剪切异变体就是说这个雄激素受体呢，它也是一种蛋白质，对吧？那蛋白质呢，它主要也是有很多氨基酸组成的，是吧？那比如说这么长，那么可剪切异变体呢，其实在正常的细胞当中呢，它也有啊，比如说哎，这段被截掉了啊，被截掉的这一段呢，哎，你比如说有些药物嘛，它就是结合了截掉了这一段，那这段被截掉了。那药物呢就不能抑制剩下的这一段，那剩下的这一段呢，它也可以进入细胞核去发挥它的作用啊。所以说这个就是可剪切异变体，它的数量呢会因为你的这种内分泌治疗呢，它的数量会增多。虽然说你抑制了这种 L 的全长啊，就是这种全长的雄激素受体呢被你抑制掉了，是吧？但是呢，哎，我有可剪切异变体啊，被剪切下来这个呢，你是抑制不了的。那这个哎，它还可以继续发挥作用。所以这也是它产生去势抵抗的一个原因啊，特别比较有名的一个就是 LV7 啊，就是可剪切异变体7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它和什么有关呢？它和恩扎鲁胺的耐药是研究比较多的啊，就是它也是少了一段啊，恩扎鲁胺呢刚好呢，哎，它就结合上这一段，那被剪切掉之后呢，哎，那恩扎鲁胺它就发生耐药啊，恩扎鲁胺耐药之后。也就是说这个 LV7 的表达量比较高，导致了恩扎鲁胺的耐药啊，因为 LV7 它可以继续进入细胞核发挥作用啊，所以说这是第三个可剪切异变体。还有呢一些其他的，这个其他的就不详细的跟大家说了啊，也是跟有的是跟 IR 相关，有的是不相关。比如说这个肿瘤细胞呢，它进化出一套完全不依赖 IR 的机制，就是说你 IR 你完全没有你也没有关系啊，我的细胞核里面的这些基因表达我可以不依靠你，我可以用其他的一些转录因子来代替你啊，那没有你的情况下，那我也能继续存活。所以那我们这些去势治疗的药物呢，基本上都是针对雄激素啊或者雄激素受体的。那我既然不依靠你，我还能继续增长，那是不是就出现这种去势抵抗，是吧？啊，一方面呢就是这个原因啊，就是宏观上面啊，一方面呢是由于治疗过程当中产生的，是吧？其实还有一个是什么样呢？还有一个就是在一开始啊，一开始就有这种耐药的细胞或者耐激素的细胞。比如说这是一块肿瘤，那这里面是不是有很多的肿瘤的细胞啊？就是这一块肿瘤组织有非常多的细胞。假如啊，打个比方啊，假如这里面呢是有100个细胞，那100个细胞99个细胞呀、都是比较常规的啊，对于这种激素治疗呢都比较敏感。你给它上了激素治疗之后，就是内分泌治疗之后呢，这99个都被你杀死了。哎，唯独有一个啊，唯独有一个，它本身呢，这个癌细胞它就不依靠这个雄激素受体，也不依靠雄激素，所以说这一个细胞你用这种方法你永远杀不死。那杀不死之后呢，哎，由于这个环境啊，就比如说因为也没有人跟它竞争了，是吧？哎，这个肿瘤呢，一个细胞你看不到啊，哎，可能18个月、半年之后、一年之后呢，它才慢慢的长大，变成2个，2个变4个，是吧？然后慢慢的才长大，然后发生了一些转移，然后这个时候你。哎，做影像学或者做 PSA 发现，哎，复发了，也有可能是这种情况。也就是说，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存在这种耐药的细胞，只不过呢，我们见到内分泌治疗效果好呢，只是杀掉了那一部分效果好的，那效果不好的这个细胞呢，它一开始占少数，但是随着你的治疗呢，它慢慢的越来越多，那这种情况也是有的啊。还有一些像肿瘤干细胞的学说呀、假说啊，各种各样的。这个理论解释都很多啊，主要呢就是这几大类啊，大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好，有关这个去势抵抗性前列腺癌的原因和去势抵抗性前列腺的定义啊，我们今天就聊这么多。如果
您想听什么的话啊，还可以留言讨论，我们下一期节目见啊，谢谢大家。